想不出水。哎，哎呀，哦，钓鱼了，掉了。哦，来了。来了，看这鱼，黑乎乎的，五彩斑斓的黑。上午9点半，开闸放水了。刚发窝，开闸放水了，啥也不是，散会。刚发窝就钓着这几条鱼，又开始开闸放水了，这次走的太快了。